蒋介石舍不得放弃东北战场。1948年10月2号，经过精心谋划，蒋介石制定作战计划，集中22个师组成东西两兵团，分别从锦西、沈阳出动，东西对进，夹击围攻锦州的东北野战军。原本是准备在锦州给国民党军队来一个关门打狗，可是现在的局面并不乐观。如果按照蒋介石的计划顺利在锦州东西夹击东北野战军，东北战场的局面对于解放军来说将无法控制。此时林彪的焦点定格在一个只有100户人家的小村子塔山。塔山虽小，但却是国民党军西进兵团增援锦州必经之路，塔山也因此成为了锦州之战乃至整个辽沈战役的重中之重。为阻击国民党军东进兵团援锦行动，保障主力夺取锦州，东北野战军迅速组织8个师的兵力向塔山地区集结。这个时候的蒋介石也对塔山是志在必得，他想当然地认为以国民党的兵力和装备优势，弹丸之地的塔山用炮弹炸也给炸平了。于是蒋介石亲自部署援锦行动，坐镇葫芦岛，信心十足地等着塔山的捷报。当东北野战军到达塔山后，开始意识到问题的严重。塔山既无塔也无山，短短8公里的战线根本无险可守，于是他们紧急部署抢挖工事，每个人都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1948年10月10日，天刚刚的微明，塔山大地在猛烈的炮火当中剧烈的颤抖起来。54军数十门重炮向四纵塔山、白台山前沿猛烈的狂轰，地堡陷了，掩体炸塌了，铁轨飞上了天，枕木碎成片。一位当年的士兵回忆说啊，麻雀的肠子都给炸出来了。这一天塔山曾94失守，而我军又第10次拼死夺回，前沿一线阵地的部队一个连一个排，打得只剩下几个人，但却没有一个人放弃，战士们誓死要与阵地共存亡。蒋介石怎么也没有想到塔山啊，这么一片弹丸之地却久攻不下，增援的西进兵团不见人影，眼看着自己几十万军队的后路被完全的切断，蒋介石惊愕万分，再也坐不住了。10月13日，蒋介石乘坐重庆号巡洋舰来到塔山附近的海面，向国民党东进兵团总指挥侯静茹下达死命令。蒋介石限期攻下塔山后，国民党军对塔山的攻击更为猛烈。然而在浴血奋战中，国民党军终于还是招架不住了，斗志被完全瓦解，塔山阵地真正成了他们不可跨越的铜墙铁壁。1948年10月14日，锦州攻坚战打响，他们没有想到塔山这个小小的山头竟然断绝了国民党10万大军的生路，而锦州的指挥官范汉杰在战役还没有结束的时候就落荒而逃。锦州国民党全军覆没的消息给了蒋介石一记响亮的耳光，他想不通占有绝对优势付出6000多人伤亡的代价，为什么啊连一个小小的塔山都拿不下来呢？锦州失守的第二天，蒋介石从沈阳飞到葫芦岛，在听取众将领汇报塔山失利的经过时，他失去控制，痛骂第54军军长阙汉骞不是黄埔学生，是蝗虫，声言要枪毙他，吓得众将都立正低头，谁也不敢出声。
有人看到蒋介石离开葫芦岛时，他紧握双拳，眼含泪水，低声自语道：“我和他们拼了。”